对，我一般就是成功叫什么，成四十，哦，三十啊，偶尔呢聊聊小孩儿，对，啊，对，这个是最好的，就小孩健康比什么都强。对于如今43岁的汪小菲来说，在开启一段新的婚姻，有新家庭成员的加入，其实未尝不是一件好事。可到底汪小菲还是记挂着自己远在台北的一双儿女儿，不愿意就这样随便有新人的加入，所以汪小菲才会一次又一次因为孩子妥协。不管是当初离婚的时候签下高额抚养费，还是后来的电费、水费、交通费统统包揽，甚至是为了见孩子8位数的保证金都是乖乖交出。前段时间带着月儿灵儿在日本度假，也算是圆了兰姐和孙子孙女团聚的心愿，同时也让两个孩子见识了不少世面，而变得更加自信快乐。这也让汪小菲觉得自己付出的所有都没有白费。不过因为在此期间装了带着月儿灵儿玩耍，却还不忘直播工作，也是被不少网友吐槽兰姐这是把两个孩子当作挣钱工具，最后必定是会遭到大 S 的控诉。而也没想到这一天来得这么快，在汪小菲将两个孩子送回台北才2周，大 S 就已经按耐不住了。本以为这一次汪小菲会生气到发疯，没想到面对这样的情况，他却是为了孩子想要息事宁人。那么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留言评论。